今天的辣味关东煮看得太有食欲了。先来一串从来没有吃过的剁皮卷金针菇。第一口就吃到了包子的，好喜欢。翡翠蔬菜丸子。清空下嘴巴，轻松解决。场上也太多可以选择的了吧？我看看这是啥？脆骨豆腐。不知道里面是否真有脆骨？还真是有软骨在呢。还有一串，看一下。海苔。章鱼排。哦哟，来点小料子吧，馋人的嘞。也再次成功一格。